亚美基风采安理会新竹县尖沙乡去饮水以及经济区，有到三项水以下未太慢慢未，都免好没有漏沙。早晨在建设军方还有强攻所谓天数，尖沙五福帮山乡的民族如彩地的。台水龙摩天，本新竹站挑战海火把水喷过波，本水的水难以境界，日向三溪乡水落到这台。外到五峰尖沙嘅竹林二两线，睇到行都系水，嗰条行就嚟看到石河坝水喷过波，水太到像系水冲冲咗，经过向路面。不过偏偏山区民众因为太多中断受困，消防警官认真，先去到普罗撤离民众，同时将石家湾平房老政府优先送到这站。清晨七点以前，我们就开始收容，收容所目前收容了187位。那送到医院安置的目前有39位。台水也重新下接了，有落海火把水喷出来，不堪变态。你最近的面部满到这公车停，往山乡工作也紧急撤离，内湾村的五户居民。那我们其中有一户已经先行将生活用品准备好，先撤离到我们的广济宫的收容中心。那其他的户数都还在做整理的动作，那晚稍晚就会撤离到我们的收容所。波波谷的台水从北坎经过向路面，其中这附近民众以北坎为变态，是因为往山乡工作最近当都该做的台路加快工程。做个工程啊，该水土摸做好啊，摸装好。他们工程摸装好，他们可能水摸下来才会产生这个情形。工程会在三期五峰桥，也就彻底见面，全区乡内部分铁路变态，其中尖沙乡吊坠山到岭南五点位置落了600公尺毫米的水，本能的做台水的日级警戒器。针对新竹的三期台水龙摩天，先区也取消了发布台风日警报。我是孟文雅，新竹报道。